喂，您好，什么动物园的观赏玻璃被砸破了？好的，我们马上就到。能把这么厚的玻璃砸成这样，那得用什么工具？肯定是什么石头啊、大锤子什么的。可是你仔细看这被砸碎的纹理，还有这面积，根本不像什么工具呀、啊。而且就算用石头砸的，地上应该会有石头的粉末什么的，这都没有啊。就是这么的奇妙，不论你接触到了什么，都会在上面留下蛛丝马迹。比如你用脚踩了地面，就会留下脚印儿啊。假如你的手碰到了玻璃，就会在上面留下手印儿啊。我明白了，马上就去找。去吧。嗯，喂，你找什么呢？脚印儿啊。手印是手印儿。好，手印儿，我找手印儿。玻璃被砸碎之后，你的笼舍里有没有丢什么东西呢？哎呦，我觉得没丢啊。老公，你丢东西了吗？他也没丢。你觉得是谁打碎了你们笼舍的玻璃呢？多了去了，前面的金丝猴成天乱叫，还有旁边的卷尾猴、山魈。那你案发到来有没有听到什么动静呢？昨天值班的是我老公欢欢，一般我睡觉比较早，睡着了打雷下雨都听不着。这就是玻璃上那个最完整的掌印。可以看出来啊，这个掌纹肯定是灵长类动物的手印。那也就是说，所有动物园里的灵长类动物都有重大嫌疑。那我们两个现在的任务呢，就是要找到所有的灵长类动物，并且比对它们的手印。这范围缩小了，一定可以找出凶手。走。哎，等会儿，我还有一个特别特别小的问题。啊，就是什么是灵长类动物啊？灵长类动物是目前动物界最高等的群类，属于哺乳动物，大脑发达，眼眶朝向前方，眶间距窄，手和脚的指头分开，大拇指灵活。多数的灵长类动物能够与其他指头对握，像猿猴、猩猩等都是属于灵长类的动物。小吃猴们，我呢要采集一下你们的掌印，看看你们是不是拍玻璃的真凶。哎，过来过来过来，那边的，不管来。一号嫌疑人赤猴，主要栖息于热带草原，生性活泼，活动敏捷，是灵长目中速度最快的一种。他们也不理我呀。嗯，不成，我得想个办法接近他。这就是我的秘密武器，有了这些，应该没问题。看，就要招来一个。哎，快看快看快看，与样本不符合，对比失败。看来猪猪这边的第一位被审问者赤猴还是很配合的。与此同时，陈艳红也正在对山魈进行手掌的取样调查。
二号嫌疑人山魈，身高60到76厘米，尾长5到8厘米，奔跑能力也很强，喜欢群体活动。请问你昨晚案发时间在干什么？咱们配合一下好不好？看我。与样本不符合，对比失败。看来山魈也很配合仓库侦探陈艳红的调查，可是同时在对长臂猿进行盘查的猪猪可就没这么幸运了。猪猪，请问你这是在干嘛呢呀？怎么还不过来呀？三号嫌疑人长臂猿，身高不足1米，双臂展开却有150厘米，爱叫爱爬树，不喜欢群体活动。啊！把你手伸出来，来，把手伸出来，把手贴在玻璃上。啊！你到底要我怎么样？转过来，你不要背上，转过来，转过来。嗯，把手转过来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哎，哦，到底该怎么办呀？你又累了是吗？我想该累的应该是我。与样本不符合，对比失败。好，现在在我们这边的是金丝猴家族。四号嫌疑人金丝猴，他们是典型的家庭活动方式，家庭成员一起觅食和玩耍。请问你看见案发现场当日有什么可疑的人经过那里了吗？昨天正好是我们宝宝的生日，我们举办了一个大聚会，混乱才结束。哦，那当时你在那里做什么呢？期间我只出去取从山魈那里订的蛋糕了。那为了洗清你的嫌疑。啥？你意思是怀疑我打碎了星星砸玻璃了？啊，不，我并没有怀疑你，并没有怀疑，我只是好心的想洗脱你的嫌疑。所以你能不能让我看一下你的手掌纹呢？那好吧，别给他看。哎，他都要给我看了，你干嘛阻止他？哎，真是的。现在我们就要给金丝猴好吃的了，看他会不会配合我。与样本不符合，对比失败。哎，骨头哪儿了？这应该有骨头的呀。嗯，那是什么？一堆球。五号嫌疑人狐猴，性格温和的狐猴生活在马达加斯加，爱干净，喜欢晒太阳。这可怎么办？抱着一块不理我。为什么我这么帅，怎么可能不理我呢？真是不巧啊，猪猪，我们准备午睡了。还真不等了。嗯。我做了个梦，我变成猴，我吃香蕉。不对。样本不符合，对比失败。我们对比了所有灵长类动物的手印，可是都跟样本不吻合。哎，姐，哦，对不起啊，我只是在想，我们真的比对了所有灵长类动物的手印了吗？那当然，你看，金丝猴、狐猴、赤猴，啊，我想起来了，还有一种我们没有比对。
哪种？哼，要破案了啊！人就不要算，严肃点。跟我去星星馆。哦。唐总又来这儿，因为星星是唯一一个没有做手印比对的灵长类动物。对，你看他的手。现在呢，咱们只要从他还有欢欢其中找出凶手就可以了。不过我觉得肯定不是他，不然他也不会这么轻松的坐在这儿看咱们聊天。是，凶手就是他。嗯，你看那恶魔般怎么样？还张大嘴。姐，我帮你结了。同学们，你们明白了吗？为什么陈艳红这么肯定黑猩猩欢欢就是打破玻璃的破坏王呢？还记得我们调查案件的经过吗？我们只关注了去其他灵长类动物的掌印，可是却忽略了报案者黑猩猩。那天晚上吧，是我值班，结果呢，对面的金丝猴大晚上又唱起歌来，我其实想拍玻璃吓吓他们，让他们小点声，结果吧，拍碎了。